那今天我们非常有幸又请到 Morning 姐姐来一起做直播，对对对，我们刚才已经说了，并不是因为夏荷在那乱叫，我们就偃旗息鼓了，主要是因为最近我在追剧没空。对吗？还有就是呢，我们真的是没有兴趣去讨论这两个人。但是今天呢，我之所以会安排一次直播呢，是因为最近啊，他这个事情已经出现了一个微妙的转变了，就是这个大老王王吉洲半路杀出来的程咬金啊，他跑进来一顿捣乱，一顿乱骂，然后呢，就把观众的风向给带乱了，现在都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然后就开始有很多大老王王吉洲的那些脑残粉丝，天天跑我的影片下面来，各种的生殖器和性侮辱，留各种非常非常淫秽的留言啊，实在是让我不能再忍了。那因此呢，我就觉得有必要出来和大家简单的聊一下和夏荷这个事件的一个起末，还有就是他夏荷说现在他要去诬告我嘛，我们之前在我们的影片当中，包括我们的直播当中，我们从来都没有说过什么夏荷恋童是他的粉丝给我们的爆料，我们只是读他粉丝的邮件，还有就是对他这个爆料也是通过我们根据他夏荷以往的私生活，比如说他和他之前的男朋友麦洛洛确确实实也是一个未成年那我们说的是夏荷确实曾经就是和未成年发生性关系那就说明他就喜欢未成年嘛。他在他昨天的影片当中还把这个事情拿出来炫耀虽然说我没有看他最新的影片，但是呢还是有我的老观众去帮我看了，帮我总结出来了，我真的特别感谢这位观众真的是辛苦你了，辛苦你了，太不容易了，要忍着恶心和生理不适去看他的影片。他呢现在还是装逼的一个姿态说我不解释，我要走法律的程序。可是直到今时今日，我连一个律师函的影都没有看到，完全没有律师函，还在那边喊话说已经请了国际知名律师，要怎么样等了这么久，律师函都没有还有再来就是呢，我在我的频道当中，我的影片当中对他说的任何一句话都是有理有据的，都是在互联网上找得到依据的，并不是凭空捏造。对，而且就是夏荷，我不管你的粉丝在不在，我要提醒你一句，我们今天所有说的话呢，就是你录不录我们都无所谓，对，我们手里是有证据的，就你来告无所谓，我没证据，我们不可能说这个话。不是，他现在我觉得他要保住他这个人设，他这个人设其实已经崩了，对，他人设已经崩了。因为这么多的料爆出来都是他身边的人爆出来的所以他现在还要硬凹这个人设，他就找了一个打手出来，他就找大老王出来，我不知道他是付钱给大老王出来出征我呢，还是他们两个是什么特殊关系我感觉大老王是来蹭流量的。OK， 我就不得而知了。可是这个大老王呢，真的是一个搅浑水的好手他现在你看他大老王，我之前是完全不知道他的，他居然污蔑我说我在推上找他来骂夏荷，那这个事情我要说一下是我在推上，我之前在叉上是有一个大号，那个大号和很多就是有名的这种中文自媒体 YouTube 上的朋友是有认识的。大老王我为什么要是我联系他，不是静。我为什么要联系他们？是我们第一次直播的时候，我是给我这些，比如说像李兰斯，比如说像东北御厨、脱缰野狗，然后包括像那几个，就是差不多能有50万以上的，我们是有过，就是说就是私下是认识的嘛，就这些玩，就所以当天其实来了一些嘛，然后还给我们打赏，对吧？我是给他们发过信，是说我们要做一个直播，是给夏荷，我发给所有人都是同一个文案。然后大老王呢就说是我把他叫来，然后说是让我们一起跟他骂夏荷，不可能有这个事情，我因为所有都是复制粘贴发给你们的。然后因为大老王挂我，然后夏荷就是让他的粉丝抬我，然后把我那个号呢现在就是
恶意的异地登录，然后现在就是被 block 住了。我现在在申请解封，然后所以现在所有消息都看不见，我也自己也转不出来。但是大老王，我跟你讲，我当天将近发了15个人，然后这15人发的是统一的文案。所以除了你在上面说我们两个，就说我是叫你来骂夏河的，没有任何人是来骂夏河的，是因为我们俩今天要直播，这些大 V 过来以后，在底下给我们留个言，是可以带一点流量，所以我当时是出于这种心情，是发给了我这些朋友们，而且我们都是认识的。你是因为你是夏河的朋友，所以我才发给了你，我跟你并不认识。还有一个啊，所以大老王你不要胡说八道，就因为发这个事儿，我不是单独发给了你，我是发给了好几个人。就当天李兰斯来了，对吧？咱们那个还在底下，还有几个就是之前是砸锅的那几个，我们一起砸锅的那几个也来了，然后东北御厨也打了，什么后边那几个大的我不太好说人家，这样好像蹭人家流量似的。反正你们 YouTube 上你们听中文时政媒体可能都会听到他们的节目嘛，就看最近谁跟我们有联动，那就可能就是谁呗，对吧？然后就是这么回事。还有一个，我告诉你大老王，你说什么北京女老炮 ？No， 我可不是什么老炮啊。大姐读过书，大姐是海外著名大学的硕士毕业啊，我可不是像你这样的老炮 ，OK？那大老王呢？后来他就凭空捏造说，我找他一起骂夏河，我都不用 Twitter 的一个人，他居然凭空编造出来这样的谎话啊！然后呢，就是主要是没有人找他去骂夏河，而是说大老王，你愿不愿意来看看我们的节目？直播，对，直播是因为我们当天是想说夏河在他这个视频里面说的一些谎话，我们想把他给揭穿。因为大老王一直在挺他嘛，我当时就想啊，你挺他，他会不会是？跟你说了什么并不是事实的东西，因为他的视频，我们其实当天也就是就他的视频而，就是说对他进行了一种质疑。对，对。后来呢，没想到这个大老王和夏河是一丘之貉啊，然后他就平白无辜的跳出来骂我。OK， 那这个事件的最开始呢是夏河东渡，他在他的粉丝群当中骂我是妓女，说80块钱一次，而且还骂 Marilyn 也是啊，然后骂我们是妓女，然后骂张瑶是母狗和江青脸啊。骂完之后呢，就被他的粉丝把这些信息截图发给我们了。后来我们听到之后呢，就非常的生气，我就做了影片去回击他啊。那事情就是这样开始的。然后呢，我就开始挖他之前的一些黑料。我就想让大家看到，这个在他的影片当中所展示的夏河东渡只是一个他包装出来的人设和假象而已，他本人是非常非常不堪与低劣的，就是和大老王是一个德性，就是满嘴喷生殖器官，特别的歧视女性，就是用各种污秽的言论去侮辱女性的。那大老王就出来，我和大老王是完全不认识，而且我之前是完全没有听说过这个人，是Merlin他第一次告诉我说大老王是在支持夏河，那我就跑去看一下这个大老王的频道啊，我一打开他的直播，他就在骂我说，哎呀夏河啊，你什么眼光啊，这个女的根本都不值80都太贵了，什么做妓女是有门槛的，不拉不拉之类的，然后就各种污秽的言论，就是我完全都不认识他，不知道这个人的情况下，他就对我进行一系列的性羞辱和无差别的攻击，非常的低劣。但是当我看了他第一个辱骂我的影片的时候，我并没有去反击他。大家注意啊，我当时我是非常大度的，我没有理会他，因为我觉得他就是个典型的中共国的国男，就是特别猥琐，就是整天把这个下三路生殖器挂在嘴上那种。我当时根本都没有把他放在眼里，也不想搭理他。可是呢，他后来哇，他特别的上瘾了，反复的辱骂我，还专门做了好几期的节目，就是各种的借口去辱骂我。一开始骂我是贵州大山里面出来的妓女，然后呢，后来我就很生气，我就做了影片去反驳他啊，他又跑出来骂我说一定是一个没有性生活的老女人什么之类的。我觉得他前后骂的非常矛盾啊，前一个影片骂我是贵州出来的妓女，
后一个影片又骂我是性生活失调、没有性生活的老妇女，那我到底是妓女还是有性生活？没有生活？哎，我跟你讲，他们就是口不择言。还有个最搞笑的什么，就是你那天直播，然后我在上班，然后我就看那个评论，然后大老王就上来了，上来以后先说啊，这个娘们骂我要给他打赏，然后说大家说赏了多少钱，然后大家就说，这不是说的钱说都挺大的吗？他又不舍得，然后说啊，这不值这钱，1块钱都不值，什么什么的。哎呀，就是国男那种，你如果不想给人家打赏，你不舍得钱，你就不要说这个话，对吧？然后你在这边阴阳讽刺2句就完了。哎，我觉得他们是真傻还是假傻？不是，这人能有这么傻吗？然后就在评论区好像被大家给围攻了，给我笑死了。对对对，因为你那个直播视频，你让大家去直播看看那个评论区，所有人都在攻击这个大老王，然后他就会在那儿说，哎呀，我才不给他们，他不值什么什么。你小气，你抠门找了借口吗？我天呐，脸都不是。哎呀，最好笑的就是，如果是我就走人了，我就不回了。哎，他还在底下舌战群雄，让人家给攻击的体无完肤，这他妈傻呀！然后夹着尾巴跑了，后来，然后呢 ，OK， 那这个事情之后呢，他又做了很多影片来攻击我。那今天呢，我又看到有观众又转发了一个，他在他的一个小号上面叫老王揭秘的一个小号上面继续骂我。他这次骂的呢就非常的低劣，就好像一个农村泼妇骂街一样啊，就是一个没有见识的泼妇啊。现在又开始攻击我后面这几个包包了，说，哎呀，什么空盒子，你去哪里捡的？你看你呀，穷逼样什么之类的。我就觉得你有病吧！我从来没有像夏河东渡一样去打造是我们有钱的人设。我跟你讲这件事情，我跟你说就是，哎，有一个网友就是有个什么美国新移民那个大叔，好像应该也是北京的大叔，就三观很正那个大叔。我觉得他说的对，他说就是他之前在他的直播里就说他看了你的视频，也看了陈老师的视频，你们俩的视频是没有看到有人说夏河恋童的，唯一看到第一个说夏河恋童的就是大老王的直播里说的。所以夏河，你恋童这个事儿到底是谁说的？你搞得清楚吗？是他自己想找个他，因为我们在影片当中从来都没有说过他恋童，我们自始至终都是说的是他喜欢未成年，他确实和未成年喜欢未成年，自己都说了吗？洛洛16岁，而且他还把这种事情，他在他最新的影片当中，他还觉得他可以包养未成年，是一种什么炫耀的事情，他觉得特别牛逼。无所谓，这是他的事儿，无所谓，真的。但是夏河，我提醒一下你，你说你今天站出来说我要告你们，你们说我恋童，首先你得拿出证据来，谁说你恋童了？除了大老王，好像陈老师也没有说你恋童。这个我跟你说，夏河，你吓陈老师这种年轻的，他年纪小，他没有经历过这种大风大浪，你吓他可以，你吓我们2个姐姐，你太嫩了。对了，还要补充一下，那个陈宇正也是挺龌龊的啊。他这一次他做影片去骂夏河，然后我同时也在做影片去反击夏河。这个陈宇正捞总的不行了，他自己不敢去发表任何言论，听夏河说我要告你们之后，然后就非常鸡贼的拼命的转我发的文，我发的影片。哎呀，我跟你说吧，这招就是夏河这招，说我要告你，就对陈宇正这种就是没有见过世面的小青年，年纪尚小，刚刚跑出来，特别有关系。我跟你说，夏河，你说告他，或者你来找我，你就来。就是我跟你说，你如果不来，我们俩还真拿你没有办法。如果你一旦告，然后你被判定就是说你是没有证据的话，我可以反告你的，而且我反告你一定成，是因为只要你提告，你就是事实存在了，你就是诬告。对，而且我们俩这种性格是一定会咬死你的，就这件事一定较真儿。还有一个夏河，我告诉你，就是这个事儿呢，我也想了一下，包括很多人现在在分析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肯定不是说有人说你恋童，因为到现在我们自己也翻了一下我们的视频，有没有说你恋童。就还真是没翻着，就唯一就是读粉丝来信，我们之前已经说了，这个是粉丝的观点，不代表本频道的意见，对吧？这个就没有办法了，这是你的粉丝是这样说你的，所以如果你就是说
就怎么说呢？他是觉得夏河为什么急？我是觉得是因为我们对他人设的质疑，以及对他行为和观点的质疑，所以他暴怒了。所以这件事情，我这几天一边追剧一边也在反思。就是夏河作为一个外国人，因为我和夏河都在日本，虽然他在京都，我在东京。夏河，你作为一个外国人，在日本，那我作为一个日本国民，一个日本人，包括静他作为一个新加坡人，我们在民主社会对你的言论、对你的行为进行一个质疑，这是我们基本的言论自由。今天你以这种形式，然后就是威胁恐吓，包括这个陈宇正，你威胁恐吓陈宇正这种事情，我觉得你如果不在日本，我也就不叫这个真儿了。你今天作为一个外国人，在我的国家里边，对我的就是说，对我们这些你甭管是哪国人的言论进行一种阻碍，就是自由言论进行阻碍和威胁，我是接受不了的。我作为一个日本的国民，我在这几天里呢，我联系了几位，就是咱们因为在民主国家啊，这跟中国不一样，什么举报什么这个事情我不做，但是我觉得你作为一个中国人，作为一个外国人，然后在我的国家里边，然后对我们的自由民主，对我们的自由言论有所损害的时候，我觉得作为一个日本人来讲，我要维护我的国家，我把这些事情呢，就跟我们区的，就是我现在所住的这个地方的，就是众议院的议员，和你京都的几位众议不同党派的现在众议院的议员，我发去了信，也跟他们有所沟通，就是反映了一个中国人，一个中国叫夏，还有夏河，我跟你说啊，你夏河这个频道是公开的频道，我可以跟他们说，你的本名我们两个是知道的，我不会公开你的本名，但是我会把你的本名跟议员以及就是政府的议员以及入管局去汇报。这个是合法的，你不要在这边说什么啊，你举报我怎么，这不叫举报。我作为一个日本人来讲，我觉得你对我们国家的这个对于我们这种言论自由是有危害的。这个不光是你，很多中国人、中国籍的人，在我的国家里，就包括像王志安这种，在我的国家里经常作奸犯科，我作为一个日本国民来讲，我是不能接受的。所以我现在就是因为7月就是多少号来着？这个是7月20号啊，这是我的选票。7月20号我们参议院选举，我自己所投的这个参议院的议员，以及你京都的这个参议院的，对于就是说外国人和本国人之间协调，或者对于中国人有禁止的这个主张的这个参议员，我也跟他们进行了联系。这个事情我们就要好好考虑。也许日本在立法，在议院就是参议院和众议院到国会上立法，可能会经历很长的时间。但是我作为一个日本人来讲，我无法接受。我觉得，作为一个日本人，我要拿起这种给予我的权利，来保护我的国家，让你们这种企图，就是说在我的地盘撒野的这种外国人，赶紧给我滚出去。可能时间会很长。但是我觉得一定会有效果。对对对，这个是我作为一个日本人我无法接受的，就是我对于你的言论、你的行为进行了质疑，你告诉别人就是我要去告你，这种事情是一种威胁和恐吓，以及对我言论自由的一种，就是说就怎么说呢？禁止我的言论自由。我觉得这是我不可接受的，这是我作为一个日本人，作为一个民主社会里边、自由社会里边的人，我不可接受的。你夏河，你从中国来的，你中国的这些做法，你在中国你爱怎么着怎么着，但是你在我日本国就不行，除非你现在去新加坡。哎，新加坡也开始告你告诉他去，你去新加坡，因为我现在已经跟你们议员，就是跟好几个议员已经联系了，在日本啊，不是说哎呀我跟他认识我有关，不用，你发信给他，你就跟他说有这个事情。他就会就是他的政治主张是这个的话，你就发信给他，他都有公开的就联络方式，你发信给他，他马上就会联系你的。对，我这个事情我已经就是说联系了好几个人了，他们都很热情，很希望跟我聊聊。那我也跟他聊聊，怎么说？因为我是日本人嘛，对吧？我觉得你的存在在我的国家里边，我是接受不了的。还有一个就是入管局这方面，因为我不知道入管局能不能接受，但是我确实给入管局写信了，就是你就还是言论自由这方面，对我对你的质疑，然后你来威胁恐吓要告我们，这个不行。
这真的不行。我告诉你，夏荷，这个你说我们什么诽谤你 ？No， 这是在日本的法律里边，我不管你加拿大或者是别的国家法，我不管。但是在我的日本法律里边，这个是当然当たり前のことでしょ。法律から守ってくれることだよ。你夏荷，你在这儿给我威胁恐吓什么呀？你在我的国家你撒什么野呀？你作为一个外国人，你不在我这里老老实实，就是说按照我的自由民主社会的法律，你尊重人权，尊重言论自由，对吧？你还在这里威胁恐吓，你不要忘了你是个外国人，该滚回哪儿去给我滚回哪儿去。他就是双标嘛，他就是把中共国的那一套行为模式带出来了，包括大老王也是一样的。你看他最近还在他的直播当中说要对我进行开核，那我还巴不得他去做呢。对，我觉得大老王挺逗的，他那个逻辑还是就他对于法律的认识还是中共国的那种法律认识。我觉得那个就是有一个。就我还是咱们说那个三观很正的那个大哥，一看就是经历过世事，然后懂。就大老王，你觉得说，哎，我在网络上说我花钱找人，然后找什么谁去看，到时候我不承认就不。我告诉你，大老王，这个民主社会不光民主社会，中国其实也有，只是中国法律在执行上没有那么好，对吧？但是国外不是，国外有一个叫教唆他人犯罪，对，教唆他人犯罪。等同于主犯主谋，你懂吗？加拿大是判例法，你告一个是你让夏荷告个陈老师试试，那是判例法。那个大哥说的特别对，说这东西要都能判完了，你就想特朗普的律师团队比你牛逼不牛逼啊？那特朗普人家骂他成那样，他都告不成。你别说你了，我跟你说吧，他这种情况就是他这种诬告，就是他以他这个理由啊，根本在新加坡的法律来说也立不了案。他还发文说已经联系了新加坡和加拿大的各个律师团队什么之类的，然后呢又不遗余力的在他的最新的影片当中为自己洗白，说自己和这个14岁以上的未成年人发生性关系在中共国是合法的。可是他的重点已经错了，我们不是法官，也不是律师，我们无法去判断你到底有没有罪，你有没有罪是取决于你所在的国家，我们没有办法去判你的罪。我们的重点是在阐述你在过去所做的一个事实，一个已经发生的一个行为，就是和未成年发生性关系，这个也是你自己反复承认的啊。那所以说，如果说当我们在阐述一个事实的情况下，你用这个我们阐述的事实的论据去诬告我们的话，那就好玩了。还有夏荷，真的，我就是现在已经至少有4个议员，然后准备找我聊聊了，已经约好了时间了。这件事情呢，我觉得日本社会，我坚信，在我的努力下，在各位如果有还在日本的朋友的努力下，一定让夏荷成为翟天临那种，就是只要有中国人签证过不了关，就想起夏荷。那翟天临不是就是论文那个不行，只要一到6月，一论文查重，大家就把翟天临拉出来骂一顿。我跟你说，夏荷，我要达到的效果就是这样，就是民主社会有民主社会的一套玩的逻辑。我一定要因为你让中国人都你真的就是让中国人都很难拿到这个签证，是时候清理一下这些垃圾了。你看现在日本呢，什么垃圾，中共国的垃圾全部一股脑的跑到日本，新加坡也是，马来西亚也是，就是现在全部都被污染了，是时候清理一下这些垃圾了，真的是。就是只要这件事情能闹到国会上，有一个国会的一个怎么说讨论。这事儿基本上，因为在日本，它入管局包括就是说很多就是外国人的这个政策是没有明文的法律去保护你外国人的，所以入管局的政策是经常在变的，你也不知道它会变成什么样。只要你这个事儿一延上，哎，那中国人就好看了。就是我真的不是说针对中国人，但是因为夏荷会变成这样，那对不起所有吃瓜唠的，你们骂夏荷吧。对，还有就是这个。王吉洲还说了，他要对我进行开核啊，然后他首先你把那个视频什么都截下来。对，王吉洲和我是没有任何的恩怨的，而且我之前是完全不知道大老王这个人的啊。那他是为了夏荷就跑出来无差别的攻击我啊，
然后现在呢，他更加在他的直播当中威胁说要对我进行开盒。开盒的意思就是说呢，他会对我进行人肉搜索。人肉搜索就是说，他通过一些非法的手段去获得我的个人信息，然后把它散布在网络上，对我进行人身攻击啊。可是呢，我是在新加坡，新加坡首先我们的政府是非常清廉的。你想在新加坡去开盒一个人可能比登天还要难吧，因为新加坡政府是非常注重保护国民的隐私的，非常非常注重的。大老王的意思是找他的粉丝到你家门口去堵着你。我还告诉大老王的粉丝，你们不要那么缺心眼儿，因为新加坡是有鞭刑的。对呀，50岁以上成年男子，你要真去敢堵着堵着静，在新加坡净告你性骚扰，更净告你那个非法侵入侵害，你要挨鞭子的。不，我欢迎他们来堵我，他来堵我就正好，我就正好，我连律师都不用了，我直接走刑事案件，对，直接报警抓人了，直接报警，警察公诉就行。对，哎，底下有一个说什么夏河什么还是中国国籍，什么入日本那个规划，我跟你说啊，就夏河因为在韩国有刑事记录。我不管夏河他说什么，是这样，在日本入籍的话是必须没有犯过罪的，在哪个国家都不能有犯过罪。你一旦就是说跟日本就是他不是属于入管局，他法务省提交了以后，就不用你提供了，法务省会去做背景调查。然后呢，而且夏河现在就是在韩国犯过事儿，这个事儿我们已经帮他就是写信到入管局去，已经就是说去告诉过入管局了，入管局不会有太多的回应，但是他们会在后边慢慢去调查你。所以夏河就不用想了，就是入籍这个事儿，您因为已经就至少您在韩国让警察逮过吧，这是个事实吧，对吧？你再怎么不承认，这东西能查出来的。还有一个大老王的脑残粉说，新加坡的法律管不了加拿大公民，大老王又不是新加坡人，确实他不是新加坡人，但是他如果通过他粉丝的力量，或者通过其他力量，他已经把这个话说出来了，他的罪证已经在我手上了，好吧？如果说哪一天我的个人信息泄露了，以任何形式，或者我的人身受到威胁了，我都会把这个他说的话，他对我的威胁当作证据提交给新加坡的警方。请你记住啊，确实大老王不是新加坡人，但是新加坡警方是零容忍对这种刑事案件，他们是有引渡条约的，是可以跨国执行的，是可以抓他的。对，这跟中国不一样，好吗？还有一个是，就是夏河，你不要说什么我们在诬陷你，在诽谤你。我们今天所有手里的料，我就告诉你，是你身边的人告诉我们的。你自己想想，你得罪了谁吧？真的，就是夏河是你身边的人，就是他到底是你哥们儿还是你粉丝？其实现在我们也不太清楚。人家非常了解你。他说他是你粉丝。但是就据他拿出来这些证据来讲，我觉得不是粉丝那么简单，你知道吗？所以我们为什么那天读信读这些粉丝来信，都是因为你身边那位他拿出的证据和这帮粉丝说的他扣上了，所以我们才说有粉丝来信，确实有粉丝来信。我们为什么那么长时间没敢念，是因为我们无法求证。但是我告诉你，夏河就是你身边的人给我们的证据，你今天来告我还真就不怕你，是因为我们就是有你的证据。对，那陈老师我们不太清楚他是怎么回事啊，不认识他，他老转发我们的，都转发进的那个陈老做捞走，你知道吗？他拿我挡道，他自己对，但是问题在于我们真是有证据，你来吧。对，对，还有就是现在啊，这个大老王啊，把夏河东渡包装成一个每天以泪洗面的同性恋，被这两个老女人给网络霸凌了。我告诉你们，这都是大老王编的故事啊！他就是现在要转风向，想利用他的脑残粉的力量来网暴我们。这个事情最开始是夏河东渡发起的，是他先开始无差别攻击我和张瑶以及台湾人，骂台湾人是傻逼，骂台湾人是绿卫兵。这个事情最开始是他先辱骂其他人，我们才开始做影片去讨论他，去分析他，然后是他身边的人爆了更多的料给我们，所以说我们才去深挖的。现在他整个人设都崩塌了啊，他要硬撑下去，所以说他一边说
我不辩解，我要通过法律的手段去捍卫自己的权利，然后一边呢又找一个打手出来，像大老王这样的低级的中共国男出来，用最淫秽、最低劣的语言到处去侮辱我、辱骂我。你看他最近天天在 Twitter 上，在他的 YouTube 上各种小号上，就是3句不离生殖器，什么妓女呀，什么8000饭店呢，就是各种不堪入目的东西啊，骂得非常难听。我觉得真的是太低劣了，骂这些真的没有必要。我跟你说啊，骂这些有什么用呢？你造这些毫无根据的谣，我觉得只有大老王你那些脑残粉，就是和你一个 level 的那样的人，没有思考能力的人，才会跟着你去说这些话，做这些事情。还有再来就是呢，他大老王啊，和夏河东渡一样，也是在 YouTube 上就是立一个啊特别有钱的成功人士的，又会算命，又会搞投资啊，就特别成功啊，还是做老总的。以前在国内，说白了，他就是一个白手套。他如果说在中共国混得好，他就不会夹着尾巴灰溜溜的跑到加拿大去了。说句不好听的，他大老王以他的这个财富能力啊，他想达到新加坡投资移民的最低标准，他都达不到。新加坡投资移民要1个多亿啊，他绝对拿不出来1个多亿啊。他整天吹牛逼说啊，我投资股市赚多少钱，我多么会投资。可是呢，听他的粉丝说，他的所谓的投资建议没有一次是准的。那换一个思维模式去想啊，如果说他大老王投资这真的那么牛逼，真那么有钱的话，他就不用削尖脑袋，每天在 YouTube 上瞎逼逼一大堆，去骗他这些脑残粉那几个钱呢？那才几个钱呢？你别说他身价过亿，我是个穷逼呀，我没有钱，我都看不上那几个小钱，我觉得没必要，真的没必要。大老王其实怎么说呢？这个王岐洲以前是国内那个颐和资本的老总，然后他是在他自己说他是在2013年跑出来，我去网上查也是2013年。之前我不知道这个人啊，但是就凭我对中国的了解，以及对中国这些官商勾结的了解啊，首先我是认为他这个跑出来这个节点，很有一个可能是他后边那棵大树倒了。因为12年的时候刚好是咱习总上台嘛，对吧？对。就是他应该是站错了队，就是也不是站错了队，拳斗他应该是那一派的，就我不知道他是哪一派，也不知道他的底细，就凭他对博呱呱这种吹捧和舔，我觉得可能是那一帮的吧。然后他跑出来这个节点也是挺微妙的，日语叫比喵。然后我觉得他大概率是这样，因为怎么说呢，就是之前无聊就看这些时政博主，他有一次说王林如何，把王林吹得多神乎其神。我当时就想，我说，就他真心是认为王林那么牛逼吗？还是他为了他后边做就是这个算命做铺垫？因为王林是怎么回事啊？我觉得大家可以翻翻，以前郭文贵说过王林是怎么回事，说的对，郭文贵说的对。王林就是说故弄玄虚一番，让大众都觉得自己很有本事，但是他要做的是什么？做的是一个中间人，就是他集合各方面的这种资源，叫资源，他在中间做调和，就是说谁想认识谁，谁想见到谁，他在中间做个调和，以一个我是大师，我会算命的这么一个名头来做这件事情。我觉得郭文贵当年对王林的这个阐释是非常正确的。大家就其实你们不要说郭文贵如何，郭文贵有些说的还确实是实话，就是确实是说是真的。后来就开始骗钱了，他是半真半假，有真有假，你防不胜防。这东西骗草根儿其实是特别好的，但是你如果就是说吃过见过的，你真是到那个级别你见过的，就是他哪句真哪句假，你还是能分得出来的。就他逻辑不通嘛，有些东西，有些就是你没见过。然后你听他说逻辑不通，有些他说的你可能是真的见过，就跟你见过的那个不一样，你也知道他是假。就大老王总是故弄玄虚，然后说你们见的少没有？海外啊很难讲啊，很难讲啊。
但是就是怎么说呢？我觉得那个就是三观很正的那个大哥就说的对，就是说大老王他有钱嘛，他也不是就是说他特有钱嘛，估计也不是特有钱，他有嘛肯定是有，但是今天怎么说他跑出来就是有偿算命，然后算一个命$200、$300、$500，这个我就觉得这事儿做的就 low， 太不地道了，太 low 了，这个就不太行，你知道吗？这个。因为你要骗那些比你有钱的人的钱，对你，我觉得这点他是不如翟山鹰的，你知道吗？不如翟山鹰，他不如翟山鹰都是骗有钱人的钱，大老王不是啊，大老王骗说他骗的都是 low 逼。对，他是骗脑残粉的钱，他骗那些就是骗穷人的钱。哎呀，对，我觉得就特别可恶，他这样的人，你知道吗？然后最好笑的是，他现在特别是大老王啊。还把中共国黑社会的那一套啊，就是恐吓、开盒这种。恐吓，对，我觉得他恐吓那个谁陈老师这个事儿做的太恶心了。他现在又恐吓我嘛，又开盒我嘛，说的，那我就等他先恐吓的陈老师，说下回要告他怎么，他们一开始没敢恐吓你，然后人家说是因为你流量小，我怀疑是因为他知道，就是说像我们这种，对，恐吓不了我们这种在海外深耕多年的，不像陈老师年纪小，未经世事，我们啥大风大浪没见过呀？对呀，对呀。我什么都没见过，国内的什么没见过呀？国外的什么没见过啊？是吧？我们在国内也是老油条来的，也不是小白兔，我告诉你。对呀，我们。对啊，就是在国内也见过、吃过，也见识的多，也湿过鞋，也翻过车，对吧？对，就是不是在这方面翻车，就是在那方面翻车。有时候触及权贵利益，你他妈给洪家做赵家奴，有时候你没弄好，你这触及赵家利益，人家也打你板子啊！我跟你说，王金洲咋回事？我理解啊，一开始他上来都开始蹭5月3日流量，然后骂翟山鹰出来的嘛。但是问题在于啊。翟山鹰那个逼样子，对吧？是个骗子。翟山鹰之前大老王自己骂他，是因为大老王和翟山鹰一起工作，俩人同事。你想想，他俩一起干事儿，他他妈能是什么好东西？对呀，对吧？翟山鹰是个骗子，大老王是什么我就不说了，你们自己想吧。他俩一起共事那么长时间，他俩要没共事过，大老王拿什么骂翟山鹰呢？你们就想大老王他是什么呢？我不说他是什么，你们自己想吧，对吧？1000个人眼里有1000个哈利波特嘛，你想哈利波特是什么呀？对吧？大老王就是看着王志安，然后看着其他人深耕了一个道理：得傻逼者得天下。对。基本盘是什么？基本盘大多数要不然看王志安那种，要不然就是下三路呗。所以聊下三路多好，小少妇，你这种小少妇，对吧？然后就是说一说，然后他一群跟他一样的国男，然后就粉他了呗。然后过2天又直播带货了，没准。他们在现实当中都是一群 loser， 就是 loser， 就是这些龌龊下贱的啊，就是特别龌龊下贱的 loser， 所以说他们才特别津津乐道啊，这种下三路的东西，我觉得特恶心啊。对，但是你不得不承认，这玩意儿它有流量，因为毕竟傻逼众多，就是中国出来，中国国内和国外傻逼都众多，这他妈就是得傻逼者得天下呀。特别是中共国的人，他们是完全没有民主的意识的，他们是把女性当做一个就是性发泄的一个对象，他只要看到一女的，然后首先就想到性啊、妓女啊这些不堪的东西啊，然后就是中共国的男性啊，大部分都是大老王这个德性的，就是看不起女性，物化女性，还有就是呢，只知道吃和睡。中国人他就2个，一个是吃，一个是操。大部分人穷其一生都逃脱不了这个口欲期和肛门期，就是吃和睡，他们啥也不会了。你让他谈一点高深的尊重民主自由，他们啥也不懂呢，啥也不懂。就还是我说那个嘛，在中国你跟中国人民谈民主自由，他们懂什么呀？他们就想着怎么鸡贼，怎么自己得利益。就这个是个事实，你不承认也没办法。就是这个社会它就是这样。然后那个就是什么大老王在他那个直播上，就那天忽然有网友给我们评论区就写说大老王在骂我们，然后我们就冲过去，然后看了一下他的视频，然后他就说什么说给夏河洗白嘛，说夏河他爸特有钱，北京好几，就是说在北京夏河100多套房。我大哥，我要不是80后，我要不是北京的。
我他妈真被你骗住了！2000年在北京搞不动产，那他妈哪个不是政府背书的？还敢不给人结款？你党是2020年的，北京2000年的时候敢不给结款吗？在北京的地产开发商那时候都是什么人？郭文贵你们认识吗？都是郭文贵这种的，你敢不给他结钱用房底？想啥呢，大哥？哎呦，就是前后矛盾，前后矛盾。不是，就是这东西吧，他如果说给陈老师，可能陈老师真的信了。不是姐2000年时候还没出过呢，在北京呢，虽然年纪小，但是确实在北京。然后第二个就是姐80后，就那时候也懂事了，也上了中学了。你这说北京2000年，这都不用什么，我回家问问就知道2000年北京这房地产到底是咋回事了呀，对不对？虽然说咱不是这个行业的，但是北京的年代房地产业有多火爆多热，我跟你说，当时我们家是想买宋庄的一个房子，然后就去看期房，等2年呢。对，就是我那时候是因为大概是02年还是03年的时候，就说宋庄那一个开盘了，然后还挺不错的。就北京那时候其实小区并不是那么好，然后那边是开盘了一个，就说什么全套都挺好的。然后我爸说，要不然咱们入一套，因为那时候我妈说才30-40万块钱，那个时候在北京，没说便宜。对，然后我爸还就特激动，趁着我上学的时候我不在家，然后他们俩还去看那个楼盘，然后当时都是期房。就是北京当年都是期房，因为都没盖起来嘛，然后就期房就开始抢，然后就说你要等2年，然后还要抢。但是那个时候好像比现在好，是因为不可能出现什么烂尾楼的这种状况嘛。然后我记得当时跟我们说是35-6万，然后我爸还跃跃欲试的想去买，然后后来也没买。什么原因没买我也没问我父母。就反正是02年03年的时候，就2000年前后，北京还会有你盖完了房子人家不给你款，他敢吗？对，是因为我当时有一个好朋友是南通自建老板的儿子，就中国很多那种城建是南通自建包的，他姓李。然后呢，后来他父亲也是10几年前就去世了。然后这个男孩子就是他是那个哪儿，他是江苏人。就是江苏那边的，然后他在北京国贸一层楼都是他的办公室，绝对不是夏河这种情况，就是到处吹牛逼我多有钱没有。那孩子大学都没毕业，天天玩游戏，然后在国内也一知名大学进去了，不知道怎么进去的，然后很聪明。然后现在就等于说，早就有了美国身份，然后就是在国内还在捞钱，然后2个女儿都是生在美国嘛，自己美国人父母就有了美国身份，然后现在从北京前2年因为疫情嘛，然后突然就撤到深圳去了，然后就都属于这种。你当年在北京建房，那不是北京城建、南通四建这种大的，除了这以外，底下那种小的就。怎么说？08年以后会出现那种就是什么包工队、包工头。08年之前能在北京开大楼盘的，后边肯定有正储备数，要不然你这房子建不起来。就是那个年代啊，不管是建房还是拆迁，对，因为北京为了奥运会拆迁了，拆了好多地方，我们家就被拆了嘛。然后我为什么户口最后落中南海，也是因为就是中南海扩建，人家就清理低端人口，把我清理到那个就是国贸去了，然后。就是那个拆迁办什么的，他们全都是，就是政府背景嘛，对吧？可能说是给你，哎呀，我追不来钱，然后我还拿房，想啥呢？你在山东，你在东北有可能，你在北京这种事儿你就别想了，不可能。哈尔滨，对，你在北京，你没有政府背景，你动个土我看看。对呀，你动一个土我看看，那不可能的事情。是啊，就是吹牛逼嘛，他就是吹牛逼。北京有100多套房，你出来干嘛来呀？对呀，吹牛逼啊！北京有100多套房，你他妈现在在日本啊？这夏河可逗了，说，哎呀，我就是喜欢日本，我不是去不了别处。我操，大哥，您就是只能因为日本当年刚一开始有那个什么，就是投资移民的门槛低，您办了一张，您也不用吹牛逼了，就是您就是喜欢日本，您现在应该也是有拿着美国绿卡的。对吧？就是像马云，他喜欢在日本，你放心，他肯定有其他国家的绿卡。王思聪他喜欢日本，他肯定也有别的国家的绿卡。
他喜欢日本啥呀？他啥也不会，日本文化他喜不喜欢？他肯定，我跟你说，他肯定至少他手里也有别的国家的，就是没有绿卡，也有那种什么外国小国的护照。护照，对，护照很便宜，可以买一个。您这个牛逼怎么？这咱是真见过这个吃过，就是咱是赵家奴，咱是总是见过赵家人的生活的。真有钱的人，他不可能只有一条出路，对吧？对，你要买一个小国护照，比如说那个欧洲的呀，各种的小国，就几百万就可以买一个护照的那种嘛。他就是现在护照没有，拿着中国国籍，还就是躲在日本，还吹得天花乱坠的，我觉得就特别矛盾，你知道吗？就是但凡有一点见识的人都知道，他前言不搭后语，这个就是他的很多东西都是经不起推敲的。有一个大老王的粉丝说，大老王有游艇有别墅，我跟你说啊，你不要说在海外很容易实现的。这个游艇呢，别墅啊，在加拿大那样的地方真的是很容易实现的，不需要一个小目标，好吧？很便宜。别墅这东西其实啊，在海外就是挺容易实现的。有游艇呢，最难的是你那个开船的那个 license。你比如说大老王是富豪，我朋友移民到新西兰，人家不是富豪，人家是一个普通中产搞 IT 的，人家都好几架游艇呢，换着玩，专门出海。这怎么说呢？就是比如说中产以上，我不能说大老王穷，但是你说他在加拿大是一多大的富豪，这个我也不，我也很难说，你知道吗？就是，但是他肯定就是说有钱，他是确实有钱，但是我就跟你们讲，就是在海外有游艇、别墅、豪宅这个事儿，并不是很难实现的一件事儿。就是你如果说今天大老王住比弗利山庄去了，我就要牛逼。有观众说，夏荷公开说，全世界所有国家他想移民哪国家就移民哪国家，日本不是他的无赖之选，日本情节是有日本情节。我们刚才都说了啊，他现在他就是吹牛逼嘛。他要是真的想移民哪就移民哪，他至少得拿个绿卡吧，拿一个美国绿卡。对啊，他至少手里有好几个护照，就是我想住哪那是我的自由，但我手里有好几本护照，那是真的。因为有的护照是能花钱买来的嘛，对吧？对呀，美国什么加拿大这种移民护照也有可能投资出来。啊，对了，他夏荷要是真有钱，他就投一个小目标到新加坡来，这个全世界最好用的护照，买一个新加坡护照啊，他有吗？他没有啊。不是夏荷是怎么像美国也能投个大目标500万嘛，500万，他投个大目标也能买。就夏荷这个就跟你知道我为什么不上耶鲁吗？是因为我对我们大学有情节，这他妈一张嘴的事儿。为什么不上耶鲁，不上剑桥？我想去就去，但是我就是愿意念我们这个大学，因为我就喜欢这大学，这大学我有情节。我就问你，你不上清华是因为你不想上清华吗？你可以说是啊。他就是这个道理，就是这个道理，就是这个套路。我要笑疯了。哎呀，夏荷真的不吹牛逼就没有办法。我们俩人穷逼，我们俩穷逼，但是他拿一张红彤彤特别红的护照，我拿一张还比他那个浅点的红护照，对吧？那肯定都不是猪腰子护照。对呀，我真的无语。都能做到的事情。OK， 好了，我们聊的也差不多了，没有什么问的，今天直播就到这里了。我们好，拜拜。好吧，拜拜，拜拜，各位。